三二一，就像蓝天白云，晴空万里，忽然暴风雨。不挺好吗？我刹车呢？这离合不对，刹车吗？啊，手动的了。嗯呢。那喇叭呢？发明家，你看给我鞋干的！哎呀妈，我下雨了，呼隆一下子。
起。伤心的人，我们爱的那是南方。玩短玩短饼，这个洞，这个洞。清晨起来打开窗，阳光美美哒。哇！这两个人每次拍视频都笑场，为了让他们克服笑场，三二一，搞错了，再来。好难过，这不是现在看到是六号种子选手丘比特正在场边热身，我们非常期待他以后在场上的表现。你好，同学。我脚受伤了，能不能抱我一下？那些年错过的大雨，那些年错过的大雨。